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阿尔法、贝塔好 ，x 都是介于负180跟180之间的，而且哦，阿尔法、贝塔是这个方程式的两个根，那么他问 tangent 欧文之阿尔法加 tangent 欧文之贝塔等于多少？好，我们用那个所谓的万能公式啊 ，sin x 这个等于多少呢？等于二 tangent 哈。欧文之 x， 它除以一加上 tangent 哈平方欧文之 x， 它还有什么呢？还有 cosine x 哈，这个是等于多少呢？一加 tangent 哈欧文之 x 哦 ，tangent 平方欧文之 x， 一减 tangent 平方欧文之 x 平方。好，那我把它带进来。带进来要除去哈一加 tangent 平方，那这个就变成根号七乘以多少呢？乘以二 tangent。那这个哈，我给它一个名字叫做 t 好了，为了方便。那这个就是一加 t 平方是二 t 嘛？那这带进去以后的话，一加 t 平方再约掉以后，这剩下二 t， 它叫多少？加三乘以多少？一减 t 平方，一减 t 平方，啊等于多少？我就把一加 t 平方乘过来，就变成一加 t 平方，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子我把它整理一下，整理一下的话，我三 t 平方移过来，就变成四 t 平方。我三 t 平方加 t 平方，四 t 平方嘛。它这移过来的话是减掉二根号七 t。然后呢，再多少呢？一减掉三，减二哈，等于零啊。好，那我们晓得哈，这个 t 呢是等于多少？等于 tangent 哈，二分之 x。好，那这个阿尔法、贝塔哈是这个方程式哈，这是 x， 方是两个根嘛。那所以呢 ，tangent 哈，二分之阿尔法，它跟 tangent 哈，二分之贝塔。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方程式的两个根呐、啊。啊，所以我知道啊，两根之和 ，tangent 的哈，二分之阿尔法加上 tangent， 二分之贝塔，我就两根之和了。两根之和呢是等于到 a 分之负 b 嘛，所以四分之负 b 是二根号七，所以就等于二分之根号七了。所以答案是二分之根号七。